知喎，是但啦。月亮共星星閃照亮，落日靜悄悄正等下場，朝輝的美態無影，漸入夢境，日夜成倒影，心中的那個美景，像是夢境劇情。誰能夠使魔法變天后？誰能夠遠飛天上月球？誰如已變白晝，再變黑暗，照亮那新宇宙？誰能夠以雙手變萬有？心中的事想知不知道，心中的想不想想不到。愛乃信念千載同行，無常才是心中平衡。上善是滿載了希望，越問越想越問，問題不可遏止，越望越想越望，越難辨識。若無盡愛意掛心上，釋出方向。誰能夠使魔法變天后？誰能夠